Hello， 大家好，今天这一期呢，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这个家里的那些宝物。我呢，其实是一个特别喜欢搬家的人，因为我就喜欢装修，我就喜欢搞装修，我就喜欢打扮我的房子。然后记得我第一个房子就是我给它弄的就是灰白色，然后第二个房子弄的是米色，全米色，然后再到我现在这房子就是弄的全彩色，我把我这房子就是弄的五颜六色的这样子，所以就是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有一些小心思花在里面的这些小东西给大家介绍介绍。尼莫别吃了，上班了。尼莫，哎，首先先从我这个沙发介绍吧。你看这沙发，首先有一个这个红色这个抱抱这个手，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抱枕。这个抱枕呢，其实我从没用过它，就是我也不知道它怎么用的，是这样，可能这样或者是这样，但我就觉得挺好玩的，挺好看的，而且红色和蓝色感觉还挺炫彩的。然后再加上我这个地毯也是，我这地毯也是超级炫色彩。首先呢，我这家里我特别多很多的那种摆件，因为我就觉得这个家就喜欢添的很满。就这个灯，地灯，它就是那种笑脸的，很好玩，然后跟我这个地毯也很配。然后还有一个这大的，那个就是可以骑着坐上去的。然后呢，这个区域也是摆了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这些都是我粉丝用粘土做的。这个我，然后呢，这个特别好玩，这狗狗的讲话交流沟通的一个玩具，你看。哎呀，哦，不对，这个不对，看这个啊，吃好吃的，尼莫真乖。对，然后每天就是妄想尼莫能跟我这样交流，然后每天我自己在这按，其实狗也不按，就我在这按。然后呢，这个呢就是我们家我觉得就是掏的最好的东西，就是一个这样的 MM 豆，然后它这样端着，我当时就想它端什么呢？我想着哎，我正好有这音响，结果他们现在就很配，就很整体。然后上面是因为我们家很炫彩嘛，然后呢我就买了很多这种彩色的画。然后这个呢，就当时知道很流行有这种自己画，就是家里面人或者画自己的宠物。然后呢，我就上网上我也定制了一款，就是我和我的三个宠物嘛。这一个区域我喜欢的区域，这个镜子是我自己做的，用粘土然后捏的，捏完之后我又把这些小手办就粘上去了。地垫也是蝴蝶，然后这是燃野，就这些。其实说实话，还有这些东西主打一个陪伴，然后现在就带我平时直播呀唠嗑啥的就在这儿。这边呢就是我的相机区域，其实我有超级多相机，然后最近都已经转手了很多，还有我的朋友们喜欢那种 CCD， 我淘来之后我就送给他们了，就剩了这些，就是这都是胶卷胶片机，然后这就是 CCD， 因为我觉得它很神奇，这相机你看它这样照相用的。这些都是就是那些老古董一般的摄影机 DV 机，就拍起来就是很有那种有年代感。这就是我现在经常用的相机，这拍 vlog。 这边呢就是我基本上直播就在这儿直，然后那种音响啊，然后各种灯光灯，看这是补光灯，然后这个就是像佛珠一样的这个充电器，我就觉得很奇怪，我就买了。然后这个呢就是落日灯，然后这个都让我摔坏了，你们看还在坚持使用，这拍抖音时候用的。然后这个不得不介绍一下，这个大家一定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很像护甲是不是？其实不是的，这个是懒人吹发器，就坐在凳子上，然后把头披下来，这会儿呜就给你吹风，然后过会儿你头发就干了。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自动麻将机，就是最先进的一款。那种像小火车一样呜这样推上来的。哎，我到岁数了，我可以说啊，我觉得打麻将咋了？打麻将咋了？然后呢，这个就不得不介绍，你看它现在看似像沙发一样吧，然后呢，它这个一周起来一扣过来，它就变成一个 1.2 米的床垫子。然后这张床得睡了四五个人了，我的朋友们他们来了懒得走了，就在这块入住了。就好，那今天呢我的这个家里的这些奇思妙想的好物小东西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了。好，尼莫来跟他们再见，来再见，来别露底，再见，拜拜拜拜，你跟他们说再见，再见。